随着经济建设和城市轨道交通的发展，高铁和动车的出现，以其优良的准点率和安静舒适的环境，得到了很大一部分国民的青睐。但是因为其覆盖面还不广，所以火车依然是出行的主流选择。但是火车是一种长途出行的交通工具，常常在火车上会花10几小时，甚至几天的时间。那么在火车上难免就遇到了一个吃饭的问题。这时候很多人就有疑问了，为何火车上明明有饭，但是很多人却宁愿挨饿也不吃呢？到了饭点的时候，火车的乘务人员就会推着一辆推车来兜售饭菜。在早年的时候，火车上的饭菜还是装在铝制饭盒当中的，但是现在已经非常少见了。现在火车上的饭菜主要是便利的盒饭，但是通过观察火车上的乘客，很多人宁愿吃自备的零食或者泡方便面吃，甚至宁愿挨饿，也没有吃火车上饭食的欲望。对此，一位退休之后的乘务员说出了实情。原来，很多人嫌弃火车上的饭食的很大一点原因就是贵，因为在火车上前不着村后不着店，只有火车餐食这一家，因为一家独大，所以价格也被抬到非常高。一份同样的饭菜，火车上的价格可能要比外头贵上整整1倍，因此有很多人觉得不划算，所以宁愿饿着也不买。其实不仅是饭菜，火车上因为储存食物没有外头那么方便，所以一些像冰淇淋这些需要低温保存的物品都比外头贵了不少。很多人往往都在听到价格之后，对这些食物望而却步了。当然了，如果仅仅是贵的话，那还不是什么问题。但是这些饭菜最致命的缺点，其实就是难吃。因为火车上人口众多，饭菜的制作需要尽快，因此绝对不可能做得非常精致。大部分饭菜都是大锅翻炒直接出锅，对他们来说，饭菜只要保证能填饱肚子就行，味道才是其次的。而且因为饭菜经常卖不完，到了又嫌浪费，所以经常会出现把隔夜的剩饭剩菜放到冰箱里保存，到了第二天加热后再拿出去贩卖的情况。而这种回锅菜往往都因为不太新鲜，使得味道大打折扣。而为了掩盖这个缺点，厨师会特意在炒菜的时候加很多的辣椒进去，用辣味弥补这些不足。但是又有很多人其实是吃不了辣的，所以也对火车的餐食没有消费的欲望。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火车的厨房其实并不大，厨师的做菜空间及保存食材的空间小，那么做出来的饭菜到底够不够干净卫生呢？这其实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你怎么看待火车上的餐食问题呢？